Hello， 各位同学，大家好，欢迎来到诺曼的发型频道，从零开始学美发第8集。今天教的是0跟45度的组合层次。那如果还没订阅这频道，先订阅这频道。我们现在教学准备开始 ，Let's go。好，那我们今天是0角度跟45度为主的组合层次。那这两个一般来说啊，大家低层次、0层次都会放在最下面，中短发的一个效果。那今天呢，我要教大家的是短发包脖，会包起来那种头发该怎么剪。那我们内层改为45度低层次，顶部区再用0层次，最后再一个去角的教学。以上2个层次加一个去角，就可以完成一款往内包覆的短发造型。那我们今天分区非常的简单，只要2个区域，上下2分区就可以完成了。那我们之前练习都用4分区，因为是要让大家去做练习。那接下来组合层次呢，就比较像是发型运用的单元。那之前如果对于低层次45度比较没有概念的同学，可以去看我们以前的教学。那今天呢，我们先做上下2个分区，分区完之后再来做低层次内层45度的修剪。那我们接下来今天的练习呢，也是用到夹子、剪发梳以及剪刀。那我们接下来啊，我们先做了上下的分区，然后2分区的话，我们从太阳穴的位置往后分一个水平线到另外一边。那这样就是一个上下2个2分区。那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先把下面的长度剪到我们要的位置。那今天我要做一个短发包脖，那我希望它的长度呢是刚好落在它的肩膀这个位置的，所以我们可以从最简单的方式先取出我们今天要的长度，先用梳子压着，那把我们要的长度先去出来。确定长度之后呢，我们做一个水平修剪。把多余的长度去掉，然后再来做一个45度的修剪。长度确定了，在这边对不对？我们直接梳子由上往下梳下来，这里就是用0层次的技巧，直接做水平，梳下来没有任何张力，直接水平剪过来，这样就是一个0层次的剪法。好，那我们这一款呢，就是由0度跟45度去组合出来的一个短发造型。那我们先用0度的技巧，把所有的长度都先去除，这样顺着修剪下来。所以你在确定长度的时候啊，我非常建议大家可以从前面先确定一个导线，那这样连接过去，基本上你到前面只要是剪的是平的，它的长度是不会有太大落差的。那都完成了之后呢，我们接下来转回来，在这里做一个45度的修剪。那我们修剪的话，这个时候先喷一点水，让头发有一点湿度。接下来是比较进阶的，我们要用直立分线去完成45度的修剪。直立分线划分出来，从中间，然后往外做提拉45度的角度，然后把多余的长度去除掉。提拉角度是45度哦。来，接下来特写给大家看，直立分线，然后从内层梳出来，然后拉下来，可以看到我们刚刚剪的引导线的位置，然后直接做修剪，这样一个45度的平行修剪，这样就完成了。你会看到哦，它就会有一点点从短到长的一个效果，这样它就会有一个蓬度了。那这蓬度出来之后啊，我们等一下上层再盖下来，它就会制造出一个立体的蓬度，那内层让它再包覆进去。这里一样，放射区域做提拉，直立分线，然后从内层勾出来45度。那我们看到刚刚的引导线，然后做修剪。然后这里的话，大家要很记住，就是如果你的手比较小的话，你可以分2次去剪，不然很容易啊剪到我们这个手这边是很容易被剪到的，所以大家要记得这个小技巧。我们在修剪的时候，记得不要剪到自己的手，所以我们在提拉的时候一定要去注意这个连接的位置45度。好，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来剪另外一边。在剪的时候啊，一律都是放射直立分线。那我们在剪的一些小技巧，就是把这个比较长的去除，然后保留下面的长度，下面是引导线，跟刚刚那一层一样，这样连接上来。
所以每一层每一片都是45度角哦，大家记得这个部分，每一片都是45度角的修剪连接，拿到侧面提拉起来，45度角修剪，这里也是45度角修剪。好，那我们这样第一层就已经都完成了。完成之后啊，我们再把上面顶部区放下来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要进行的呢，就是一个零角度的修剪。我们先从后面开始，从后面我们看到最长的位置，然后做一个零层次的剪法，这样直接连接起来。好，两边都连接完之后啊，你会发现啊，里面比较短，外面比较长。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要做一个去角连接的动作，运用45度的修剪，直立提拉45度往下拉。你可以看到这边比较短，外面比较长，直接把它连接起来，连接起来，45度拉下来。在剪的时候，这边保留住。这个角保留住，这边是最短的位置，直接连接过去，从这里连接到这里，连接过去。好，这样完成之后啊，你可以看到它就呈现一个很简单的一个内弯的一个造型就出来了。有没有发现？为什么？因为外面刚好把里面包覆进去了，它这个内弯就会很自然的呈现出来这样的感觉。那我们用这个技巧，顺着往后继续做修剪，45度提拉起来。下面这边是比较短的位置，上面比较长，我们直接从外面连接进来。这样的话，它放下也是确保的外面是比较长的，可以包覆在里面。那我们运用这个技巧，把另外一边也连接起来，它会变得比较柔和，然后会有一个包覆式的感觉。如果你没有这样去做连接的话，它就会有一个很明显的断层在那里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45度的连接已经完成了。那大家可以看到啊，我们的形已经出现了一个包覆式的一个效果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从后面这里它就很明显的包形。但是有没有发现，我们这里多了一坨头发？有没有看到这一坨很明显的这一坨？很多人剪包脖会遇到这个问题，就是因为我们在内层啊，是不是抬高45度，它就会形成上短下长，下长的位置就是在这一块。所以这一块怎么办呢？最简单的方式，零角度直接把它做去除。所以我们就会用剪刀直接这样把它去除掉，这样就可以了。但是如果要达到最好的效果，我非常推荐大家可以用小电剪去把它切除，这样利落度是非常好看的。那我现在示范小电剪的切除方式。这个时候就请模特头往前低一些些，你就可以很明显的看到这一块线条了。好，那我们可以看到这有一条很明显的线，那我们就这样拿小电剪，这样反的切进去，这样轻轻的按进去，它就可以直接把头发切掉了。然后顺着这个形状啊去做修饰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样的轮廓线有没有觉得利落很多？这样的感觉。但是另外一边呢，还没剪的，就多了这一节。所以啊，我们在剪这种包脖这一块是非常重要的，就最后的画龙点睛的位置。来，再看一次哦，小电剪，平的切掉。好，大家可以看到，用小电剪就可以完成出这样的效果。用剪刀也可以，但是就会修比较久，因为剪刀在开合的时候啊，头发是会有一点点跑位的。那像这种完全零层次的效果，我建议大家可以用那种电推，这样轻轻一推，就可以把多余的内层头发直接切除了。好，最后我把它稍微整理一下给大家看。好，那我们现在已经剪完也去角，然后把头发吹干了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零层次跟45度组合起来的效果。它就是一个短发包脖的一个效果，你只要简单的吹一下，它就有这种弯度出来的感觉。所以这一款技巧啊，运用在我们这种短发包脖上面，或者是运用在那种中短发内弯的效果，也会非常的好。所以这款技巧再跟大家讲解一下，我们做2分区，上下2个区域，我们先用零层次把长度去出来，再来45度做修剪。完成之后呢，我们再把顶部区第2个区域放下来。
一样先把长度先确认，确认完之后再45度去做连接，连接完再把最后这一块多余的长度角度去除掉，这个发型就完成了。你学会了吗？今天课程教学到这边结束了。如果有其他问题，可以在这影片下面留言告诉我，我会一一回复给大家。如果没办法回复的，我再拍影片跟你分享。如果对今天的工具有兴趣的同学，可以在这影片下方的资讯栏做购买。觉得今天影片对你有帮助，记得帮我按一个喜欢。如果不想错过下一集教学，记得按赞、分享，并且开启小铃铛。最后附上 IGFB，我们下部影片见，拜拜。